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台上机长。这是我在网上看到的一段视频，感觉这个场景在日常开车时比较常见。这位司机反复尝试也没能把车开出去，最后还是找保安让车主把车开走，他才把车开出来。下面我模拟一下视频中的场景，演示一下如何把车倒出来。我的车停在里面，下面来模拟一下视频中的场景。我先给大家讲一下倒车思路。这种情况就是因为右侧的路牙子距离车太近，如果向左打方向，角度太大，车头外摆，右前轮就会碰到路牙子。大家只要记住，想往哪一侧出库，就让车身靠近哪一侧的车辆或者是障碍物，同时呢，车尾还要向这一侧摆斜一定的角度，这样呢就可以大角度的倒车，而且车头右前角就不会碰到路牙子。大家看车外视角，我把车开出来，先向后倒车，给前面留一些距离。然后向前提车，同时向左侧打方向。这一步是为了让后轮向左侧移动，然后向右侧打方向，让车身贴近旁边的车辆，让车头向右侧摆斜。下一步开始向后倒车，同时向左打满方向，根据右侧与路牙子的距离边倒车边回方向。因为倒车时右前轮会被逐渐的远离路牙子，然后再向左打满方向。注意观察右侧后视镜，看到车身与后车之间有间隙，一次就可以倒出去，出不去就向前提车。无论怎样调整，都是让车身向左靠，车头向右侧摆斜，车尾越向外摆斜角度就越容易倒出来。我之前出过一期视频，是用量化方向盘角度控制外轮差距离的，就是针对这种情况，不会的可以去看一下。本期视频和大家就分享到这里，如果感觉本期内容对您有帮助，请帮我点赞关注支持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